拍手。为了旅游安全，请各位为因应新冠肺炎疫情的发展，降低感染的风险，请各位市民朋友们避免参加人潮拥挤、容易近距离接触的社交活动，在防疫期间敬请民众务必自我要求。保持距离的时候，请一定要戴上口罩，勤洗手，以降低感染和传播的机会，保护自己也保护他人。台南市政府关心你。陈时中部长说，他不鼓励出去，也不鼓励不出去，要看民众自己的需要。那至于他所提到的这个乌山头啦、关子岭啦这些地方，坦白讲，都是印象中人比较多。那事实上，我们人最多的倒也不见得是在那个地方。所以有些老街在市集里面，大家距离得很近。所以那个国家级警报，我们是尊重啊。但是如果中央的公园在办公室里面发警报，他没有了解在地方上的实际的状况下，我们只能说要发警报要发精准一点。目前为止，台南还是6都里面确诊数最少的啊。我们要保持这样子的情形，就是我们自己要自爱，然后自己自我约束。那我再讲一遍，戴口罩。勤洗手，保持社交距离，这3样法宝缺一不可。是呼吁中央尽快定一些相关的法则。对了，我希望说中央如果有可以的话，他定法则，我们就会勉力来做。是保持那个安全的社交距离其实在落实上面其实是有点困难。昨天警方在那个大东夜市，其实没有里面宣导说是没有人理比较多啊，因为现在没有法则。因为疫情越来越严峻了那最近这几天连续假期人潮都蛮多的，各景点，还有各夜市那根据这个我们中央疫情指挥中心陈时中部长所说的，夜市、菜市场、卖场3个地方还有景点，都是容易产生这个人潮聚集的地方，所以保持社交距离是有很大的必要性。那毕竟命是自己的，健康是自己的。如果这个没有保持社交安全距离，然后这个没有洗手、没有戴口罩，到时候造成疫病的感染，到时候封城的话，大家都夜市也不用逛了，菜市场也不用逛了，卖场也不用去了，那真是非常严重。所以说，我们地方政府就积极配合中央的政策，也希望把这一波的这个疫情能挡下来。毕竟每天都有新的疫情，每天都有新的社区感染，每天都有新的本土病例，这是要让人触目惊心。所以我觉得其实，第一回合我们的防疫工作是做得不错，但是现在是进入第2回合，进入深水区了，我们也愿意全力的跟中央疫情指挥中心配合。要注意保持社交距离，市长社交距离1公尺，太努力了，排队保持距离美女，谢谢。谢谢保持距离市长要先倒保持一下距离拜托。大家稍微保持距离拜托，比赛安全美女要保持距离谢谢各位帅哥美女，请保持距离美女。我看到了，哇，好好吃的样子。好吃。移动一下快点把这边车上好。